食疗咳嗽功效，舒缓喉咙疼痛，减少咳嗽。在中国传统医学中，姜一直被视为一种具有出色疗效的天然药材，尤其在对抗咳嗽和感冒等呼吸道疾病方面，姜的食疗功效被广泛关注和应用，其抗炎和抗菌作用使其成为舒缓喉咙疼痛、减少咳嗽的理想选择。姜含有许多生物活性成分，其中最为重要的是姜蜡素。姜蜡素具有强大的抗炎和抗氧化作用，能够帮助减轻身体内的发炎反应，同时提高免疫系统的功能。当身体受到感染或受到刺激时，喉咙和呼吸道常常会感到不适。咳嗽是身体自然的防御机制，而姜的抗炎作用可以帮助缓解这些不适，减轻咳嗽的频率和严重程度。制作姜茶是一种常见的食疗方式，将新鲜的姜切片并加入热水中，然后加入一些蜂蜜调味，这样的姜茶既美味又具有疗效。姜茶的饮用可以舒缓喉咙疼痛，减少咳嗽，同时还能提供身体所需的水分和营养。此外，姜还具有温和的祛痰作用，有助于促进痰液的排出，从而减轻咳嗽时的不适感。这对于患有湿性咳嗽或痰液较多的患者特别有益。姜茶的热量也能够帮助舒缓喉咙和呼吸道的不适，使人感到更加舒适。总的来说，姜茶作为一种食疗方式，具有缓解咳嗽和舒缓喉咙不适的显著功效。姜的抗炎和抗菌作用以及其温和的祛痰效果，使其成为许多人在对抗呼吸道疾病时的首选之一。导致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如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哮喘、肺病、吸烟、药物副作用、空气污染、心理因素等等引起的问题。所以我们都需要得在日积月累的平时生活中，全方位来呵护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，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当我们生病时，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，并努力改善。当身体发烧感冒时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、过度依赖药物。通常情况下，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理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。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障免疫力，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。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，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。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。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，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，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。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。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，